主料：面粉480克，鸡蛋3个，蜂蜜60克，花生油200毫升。辅料：酵母5克。制作时间：2小时以上。将所有材料混合，合成面团，温暖处醒发。面团发酵后，分割成每个约60余克的面团，轻压后擀成每个约8厘米的小饼醒发。当小饼明显变松软时，放在刷了一点油的平底锅中，小火盖慢烙，经常转动一下饼，使其顺热均匀。当两面都烙好饼熟时，将饼竖起，戴手套慢慢转动滚边上色即可。烹饪技巧：一，这个饼用的是鸡蛋、油和蜂蜜，所以可以长时间保存不变质。二，做这个饼需要极大的耐心，因为在室温仅30度时需发酵十多个小时。如没有此耐心，可适当加水和酵母来缩短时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